如若信人云说其所知偏啊，懈怠但我是至今而退却，一共有三样。说懈怠啊，懈怠就是啊推延，暂时不做，马马虎虎，耽误事呢就是啊这种下劣的事情，实际上这是坏事情啊，啊眼前看起来是下劣，实际上这是坏事情啊，实际上将来是把我们呢拖累在生死当中，是无边大苦的。 还有呢，自己啊，觉得哎呀，我不行啊，这个三种原因呢、啊、是不能上进，能生懈怠之因呢、啊，为主懒惰，为作为乐，爱乐睡眠呢、啊，不厌生死。所以，啊，这个能生懈怠，这个懈怠就是静静的相为对治品。这个原因是什么？几样东西，懒惰，啊，这个懒惰啊，很容易接受，哎呀，就是提不起来啊，就是这样。 平常的时候，那这个东西啊是最麻烦、最严重、最麻烦、最严重，啊，你说他好像找不到什么大害处，所以这个圣人呐、啊，为什么最痛恶一些相缘？这个相缘的背后一定是这个，一定这个东西，就是这样。那么，然后呢，还有呢，为作为乐，就是眼前的这种啊小小的啊，贪着难舍。 最可惜的不了解，啊，那么下面是啊，这些爱着睡眠，就是我们欲界生死的哈，啊，就是这样的，这个是最难舍的。反过来说，不了解生死的真正的本质，因为不了解是不能厌离，不能厌离。如果我们了解了，没有一个人例外的，绝对不会贪着，绝对不会生不起厌离心来的。如云。 懒惰受乐位，爱惜尽睡眠，不厌生死苦。于是这种原因当生作懈怠。有时前两句文为明如何生起之相，以另外有解释说这个上面的两句啊是所谓什么生起懈怠的原因的。那没关系，反正你了解这个道理，你就把握住这个问题的根本去对治它。 解决就行。那么，所以了解了说，哦，这个对治的，我们正要对治的，换句话说，这个静静的障碍是哪些？了解了，进一步呢，我们要去对治断除它。所以修断背方便分三，有三个步骤啊，把上面三样果实把它断除掉。初破初推演，现代在略有三种。 破除这个推演，哎呀，慢慢的来，慢慢来，分三方面。唯一的自身，适当坏灭，命中之后堕诸恶趣，如此人生艰难再得，分三部分。所以要晓得啊，我们已经得到这个小阿满的人生了，啊，很快就坏灭啊，很快就坏灭啊，啊，这样啊，这个快的不得了啊。尽管我们以前听见的这个道理。 但是如果不经过思维、不经过思维修习而养成过这个串习的话，力量还是没有的。听是听见了，哎呀，讲的时候很有道理，然后翻课本书的时候吃力一下，停下来就没有了。结果呢，就眼巴巴的把一生给空过，这样啊。所以这个事情啊，不妨在这样再提一下。我们现在想一想看，不要说已经吃了八十岁了，大部分人的三十上下。 眼睛看一看，想前面三十年的事情啊，一眨眼，就这么一眨眼。我们平常做事情就是这样的，说哎呀没关系，摆在明天。不妨大家想一想看，我们摆在明天的事情，往往是一摆，不要都摆了几天了，好了，到后来无了无影踪，这个事情啊，绝对不能推演。啊，那么不但如此哦，而且下面一步。 你这么一推延的话，这个生命失去了以后到哪里去啊？对不起，堕诸恶趣。哎呀，现在担着一点点微小的好处，结果呢，在这个恶趣当中受大苦呀。还有啊，嘿，唯一的修行就是个人生，一旦失去了，对不起，那再也难得。怎么会得到这个人生的？一定要努力的持戒是根本因。
然后要布施、发愿等那种种的圆满因，才得到这个小满的人生。假定要想再得到的，我们只要观察一下眼前我们心理状态是什么，眼前停在那地方，懈懈怠怠，将来就能得得到了吗？这个三点呢、你只要认识了一事物一观察的话，这个退业懈怠是绝对会破除的，绝对会破除的。啊，绝对不是哎呀还要忙这个要忙那个，忙这个忙这个把我们送到地狱里面去，这种都不要，自然然你真正的能够肯这个上面去努力的话就对了。啊，所以我们平常说这个也放不下那个也放不下，其实这个里边只有一样东西不应该放下的，什么？佛菩萨告诉我们的教诫。啊，这个地方啊说哎呀不行不好意思，其实只有一件事情是真正的不行的，就是啊要讨好佛菩萨。实际上真正讨好菩萨才真正对我们自己有利。啊，平常尽管那些啊哎呀亲友师祖把你捧得好好的，就捧完了以后，下次大家这一次啊在这个地方捧，下一次大家一起到恶鬼地狱畜生当中去捧，那是一无是处啊，是我们千万要注意啊。优秀慈善呐、能持这位有暇懈怠啊，引发恒久无暇之心呐、此善与前下士之事以广宣说啊。由于修习这三样东西的话，就能够把上面所说的推延懈怠，这还有空还有空的这个啊，就能够破除掉了。因为你一直在思维观察，所以你现在心里的现行是等流，是一直是这种状态。那么这种状态一直感觉到哎呀赶快要死了，死了以后要堕落道啊，然后呢以后得到人生是艰难的呢，你一天到晚就感觉这种心，然后这种心生起来了以后啊，你现在晓得了哎呀一心一意的赶快休息，自然然呢、你策发这个心，策发了这个心，你刚才说的哪怕你睡觉它也在增长啊，就这么个好，这么个妙，这个道理前面已经说过了。啊，在前面呢，道前祭祖跟供下士的时候，道前祭祖讲的是下满人生，供下士一开头的时候是念十，啊，这个很清楚，很清楚。